就可以做到一个非常实力的往上搭了。大家看，我们现在呢只需要往上搭两层，然后退到一个边缘处，把下面那一层给接掉，然后再往上搭，往下面接掉，再往上搭，把下面接掉，再往上搭，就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做到一个无限步循环。享受游戏，热爱生活。大家好，我是梦轩，欢迎梦轩的版本快照。那本期的版本快照呢，是给大家带来我的世界，关于戏谑你可能不知道的一些小知识啊。那很多小粉呢都是知道这个版本是在双十一进行个更新的一个版本，不过为什么我现在才发这个视频呢？因为对于一个新版本的话，我一定要进行一个了解才给大家做出一些视频啊，毕竟出来的第一时间直接做出视频的话呢，可能很多的一些好玩的玩意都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给大家进行个展现，所以我们需要先研究一段时间这个戏谑到底有哪些好玩的功能，咱们再给大家进行讲解。好的，那本期片依然是点赞超过5000，立马更新下期。那关于戏谑有哪些好玩的用法呢？跟着我一起来看吧。好的，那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炼药锅，如果是在正常的下雪情况下，它里面是会和雨水一个性质，会接满我们的吸血，当然我们可以直接把吸血鬼灌进我们的炼药锅里面去。还有就是如果我们在有燃烧的一个状态的情况下，大家看，如果我们身上附带着一个燃烧效果，然后走进这个炼药锅，只要陷入进去以后，大家看，它就直接会灭掉我们身上的火，而且它整个的一个炼药锅里面的气血呢也会降下去一层，然后我们可以反复的一样同时间的一个重复的一个利用。大家看，我们只要掉入整个炼药锅当中呢，它就会帮我灭火，不过它的一个也是一个小小的一个耐久程度，就是每灭一次它的一个气血的一个高度就会下降一格。第二个点就是我们的气血放入水当中根本待不过一秒，它会直接被我们的水给进行个融化，这个也是非常的科学的，牛顿看了都会安息啊。不过它如果放进岩浆当中，大家看，虽然呢它也是会被岩浆融化，不过只要你放得够多的话，它是会把岩浆一格一格给诋毁掉的。大家看，就我们吸血只要放得足够的多，我们的岩浆就被我们吸血这样子给侵蚀没了。只要如果吸血直接把那一格的岩浆，它直接可以把那一格的岩浆给抵消住的。好的，那么第三个点就是只要我们用两桶吸血的话，我们就可以做到一个非常实力的往上搭了。大家看，我们现在呢只需要往上搭两层，然后退到一个边缘处，把下面那一层给接掉，然后再往上搭，往下面接掉，再往上搭，把下面接掉，再往上搭，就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做到一个无限步循环，也就是两桶吸血我们就可以达到一个任意我们想要去到的一个高度啊，这样子也非常非常棒的。而且我们可以来一个非常实力般的心跳雪立方啊，哎，当然你要跳心跳雪立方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别踩到你的一个皮靴了，因为皮靴的话呢它是会做到一个让我们不陷入雪当中的。如果你要做到一个心跳雪立方的话呢，就要把你的皮靴提前给摘掉，然后再来一个心跳雪立方，不然你是不会深陷入一个雪里面，如果你陷不到雪里面的话，它就不会给你提供一个很好的一个保护效果。好的，那么第四个点呢就是有关我们这个雪的特性了。大家看，我们的气血的一个特性就是包括我们的弓箭弩或者鸡蛋什么的都是可以直接穿梭过我们这个吸血过去，并不会被吸血给挡住。而且像我们吸血这样的方块放出来以后，它是我少数见过这么完整的方块，绝不能放红石火把按钮或者拉杆等一系列这样子非常常规的一些这样的装饰品啊，这样的东西它都是无法放这样去的，这真的是很少见的，这种正常的规则性的方块不能放这样些东西的。好的，那么第五个呢给大家做一个例子效果，就是首先我们中间放一个吸血，然后两边分别放置好我们的活塞，在活塞的后面呢分别放好我们的红石比较器，在红石比较器后面再分别放好我们的漏斗，当然这两个漏斗呢一定要记住它们要相对应的进行一个连接，然后呢在我们的漏斗里面呢放置好我们任意的一个方块，就可以做到一个反复的一个活塞的推动了。这时候呢右边也是一模一样的节奏，就是我们两边的漏斗一定要相对应的对接，然后再往上面呢随便丢一个方块，这样的中间呢现在还看不出任何效果，只要我们把我们的船给丢上去以后，大家看这个船会慢慢的陷下去，然后这时候神奇性就发生了。大家看它中间就会一直有这个雪的一个粒子出来，因为我们的活塞在反复的进行一个推动，中的雪的一个粒子呢疯狂的冒出来，这时候呢就会利用其他的一个方块呢进行一个遮掩它的一个其他的一个过程，大家就会真的是以为中间是莫名其妙就有粒子的一个雪花给爆出来，然后呢旁边再用我们的一个半砖啊给它进行一个填补，把我们的一个活塞给遮住，中间我们可以做一些装饰品，比如放一个龙蛋什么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龙蛋旁边就疯狂的这个细雪呢给进行一个冒出来，这样子一个非常天然生存也可以做到一个无
限的一个粒子效果，是不是非常的有意思呢？第六个点呢，就是去到地狱以后，我们的吸血几乎是个必带品啊，因为它不仅仅是可以做到一个心跳血立方做的一个落地血的一个效果，还有点就是你在地狱最怕什么，就是怕我们的岩浆。如果我们这样子一个没有穿任何装备进入到岩浆以后，哇哇哇，这个伤害可是非常猛烈的，我们只需要碰到一个吸血，我们就可以直接解我们身上的火啊！哇，终于再也不用怕地狱民的岩浆了，可谓是真的是解了我这种最怕岩浆的这种生存党一大苦恨啊！我们只需要瞬间的放出我们的吸血，就可以完美的抵住我们的岩浆的一个伤害，因为在地狱是不能放水的，所以吸血成为了我们一个最大的一个救命恩人啊。好的，第七个点就大家应该都知道的，我们如果不穿皮靴直接站入到我们整个的一个吸血当中是会深陷进去的，包括我们的僵尸也是一模一样的，而且它在血里面呢不会受到一个火焰燃烧的一个效果，它就离开我们的吸血呢才会被太阳进行一个灼烧。不过有一个神奇的一点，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如果我们的墨阴蟒或者像是我们蠹虫这样的东西啊，它并不会深陷入我们的一个吸血当中，大家看无论它如何进行一个走动，它都不会掉入我们的吸血当中，这个难道是一个模型的问题吗？如果换算成别的一些比如我们的一个僵尸的话，大家看它就会直接陷入进去啊，这也不知道是为什么，难道这样的一个一格高的一个生物它就不配直接掉落进去吗？但也受到的并不是魔性的限制，我也尝试过比如同样是一格高度的一个蜘蛛，大家看它也是会被给深陷到一个吸血当中，包括我们的一个河豚，这么小一个河豚掉进去依然是深入吸血当中，不知道为什么就这两种生物它并不会掉入我们的吸血当中，而是可以直接做到一个在吸血当中进行一个上面进行一个随意的走动啊。好的，那么本期的版本快照就到此结束了，点赞超过5000，立马更新下一期，那咱们就下期再见吧，拜。